乌战火延烧，让外界质疑，若台海爆发战争，美国是否会倾全力协防台湾？就在弃台论传得沸沸扬扬，拜登政府临时派出跨党派重量级访团，1号下午即将抵达台湾。可见台美关系的重要，台湾地位的重要，以及美国重视区域和平、坚定支持台湾的态度。议员访团跨越小布希和奥巴马2任总统，必有丰富军事经验的美国前参谋首长率团，成员更包括前国防部政策次长傅洛伊，以及前白宫副国安顾问欧舒利文、前白宫国安会亚洲事务资深主任葛林以及麦艾文，横跨国防、国安领域。访问团预计3月1号下午3点54分抵台，2号上午蔡总统亲自接见，并设晚宴款待。访问团也将和国防部长邱国正交换意见，而访团成员当中，傅洛伊受到高度瞩目。2015年就曾访台的傅洛伊，当时也特地和人事总统候选人的蔡英文会面，交换意见。傅洛伊丰富国防经验，更被视为下一任美国国防部长热门人选。在这时刻访问台湾，也象征台美关系持续深化，就代表台湾在这个区域的战略位置、全球供应链的位置，以及在民主自由价值的前线这3大重要性，绝对欢迎哦！来支持台湾的，我们都欢迎。对于美方派出重量级访问团，除了象征美国稳定台海决心，更是用行动否定在台湾甚嚣尘上的美国弃台论。三立华大梦周感知小组台北报道。